大家好，我是老盛。今天我们来安装一个坦克力士热水器。这一家呢，我们在入冬之前已经把旧的 furnace 换成了 dual fuel 的 furnace 和 heat pump。客户呢已经拿到了17200块钱的政府补贴。现在呢，客户呢又想把原来的旧的 tank 的热水器换成坦克力士的热水器。客户呢还可以拿到坦克力士热水器3000块钱的政府补贴。以及2个同时座，还有350块钱的政府补贴，总共呢是客户可以拿到17200，加上3000，再加350。如果大家还有不知道该怎么申请的，赶快打电话跟我们联系吧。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在这边安装的这些设备。